活了30年才知道您家的洗衣机比马桶还要脏，这可能是你从来没想到的。内桶的外壁早已藏污纳垢，您花钱请人清洗一次大几百，您花得起，洗衣机它拆不起。很多人家里洗衣机拆了2次就坏了。我们现在上门用的都是这款专业的洗衣机潮清洗剂，它的除菌率和除螨率都是3个9，还添加了活氧去污。我们将洗衣机潮清洗剂倒入桶内，程序调到桶直节，这个时候会产生大量的发泡，把洗衣机内桶、外桶、边边角角、夹层缝隙里面的毛细细菌还有各种污渍都泡发出来了。感兴趣的视频下方看看。